已经谈好的合作现在出尔反尔，我们的资金打水漂了吗？赵总，这个是我们的决定，我不能接受这样的违约。只要没有签字，就不是违约。坂本先生说的没错，正式合同没签，归方没有违约。但是，请坂本先生注意，我们之前签过的合作意向里明确说明。 在正式合同签约之前，您不得与其他受托方开展任何洽谈或合作。朝着好方向，再多加五万。好，好。钱。成年人之间的博弈，不非是为了利益，而这，正是我最熟悉的战场。我，洛枳。 职业律师，我的职业就是要赢，赢得每一场属于我的战斗。哎呀，小洛，你说你啊，这么优秀，还长得还这么漂亮，你怎么就不能把自个儿给嫁出去呢？咱们敬了咱们的金牌律师一杯酒。哎，金牌律师，只有我自己知道，这一切的忙碌，都不过是为了努力忘记那个人。 和那段时光。不仅适用的免费景区项目增加到了21个。 同时呢，还新增了50个联盟商户。日本著名导演高田勋于本月5号逝世。作为享誉国际的动画导演，高田勋曾为观众带来了《岁月的童话》《萤火虫之墓》等许多温暖人心的作品。为纪念高田勋导演，诗美术馆特别举办《岁月的童话》主题展，吸引了大量粉丝前来参观和纪念。 女士你好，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抱歉，这个日记本是我的，可以还给我吗？我们这里是粉丝寄存的私人物品，如果需要领取的话，需要您的身份信息，我联系寄存人。请稍等。我曾经写过一本很厚的日记，日记里的字字句句，只描述了一个人。 他叫盛淮南，这世上最容易保全，也最容易毁掉的感情，就是暗恋。他是一个人的兵荒马乱，也是一辈子的刻骨铭心。我的慌乱，要从8岁说起。 哎呀，你非得。
爸有个事儿想跟你商量一下，好不好？嗯。厂里进了一批机器，爸爸失言了，晚上不能早回去了。你说好早回来。上次逛百货公司，你说你很喜欢那件小青蛙雨衣。那妈妈不是嫌太贵了吗？你先别告诉爸爸呀。你们俩又说什么悄悄话呢？早点回来吧。爸爸，早点回来。好。快跑，快跑！那天的电话和小青蛙雨衣，是我对爸爸最后的印象。爸爸死于工伤，从那天之后，我妈像换了一个人。她的生活里除了我，就只剩下为爸爸讨抚恤金这一件事。你怎么不跟我们一起玩呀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盛淮南。淮南，来，乖，过来。等我，把药喝了。走，走，走，慢一点。厂长夫人，这么大的阵仗，盛厂长怎么没来捧场啊？要是家家都照顾到，还做不做别的呢？是，是厂长是挺忙的。那抚恤金的事儿，这抚恤金的事儿还得请他多帮。我们盛家对你们做的已经是仁至义尽了，再这样下去就是恶人了。话可不能这么说，孩子从小就没了爸，而且确实是因为工伤，你们得负责任。注意场合。你在干什么？你玩的倒挺开心。你知道他是谁吗？能跟他一起玩吗？走，回家。怎么搞的？啊？伤到哪儿了？告诉妈妈，快，告诉妈妈伤到哪儿了。快走啊！谁欺负你了？那个小孩子。特别帅，哎，你们有人见过没？跑鞋的不出款，
上下学都是豪车接送。哎，他是不是那个总是蝉联奥数比赛冠军的那个人啊？我怎么做余华还特别仰慕他。我十一了。第一名是谁呀？谁让你放我包里干什么呀？给我！你以为我眼瞎呀？啊？你以为我看不见呢？这涂改液谁改的？我一个人供着你吃，供着你穿，给你交学费，你就这么骗我，就这么不说实话，是不是？你要站这干什么？这第一名是我的，这空给我留着呢。月考刚刚结束，让人惊喜，也让人沉重。第一名竟然是个转校生，在为我们振华带来新鲜血液的同时，也为其他同学敲响了警钟。有请盛淮南同学上台发言。老师们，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盛淮南。作为一名高中生，高考像是一座山峰，我们的任务就是翻过那座山峰。但是路漫漫其修远兮，高考也可能是人生中一叶障目的小山丘。翻过山迎接我们的又会是什么？盛淮南，我从来没想过这个已经变得陌生的名字有一天会真的闯进我的生活。见面对他而言，仅仅是一个早已抛诸脑后的插曲，而对我，却像是某种仪式的开场。他成了我青春里的第一个对手，唯一的对手。Thank you.
一组。来，男生的第一组，过来测试，快，速度。各就各位飞。小花，叶展言出来了，看这道。叶展言跟盛淮南的球鞋同款，真的？哇，这牌子好贵的，这也太巧了吧！各就各位出来。叶展言可真能写，盛淮南才不喜欢他这样。准备，红心加油，加油！各各位，加油！幸运符没了，幸运符没了，幸运符不见了。眼力劲儿，往后找找。找不到的别找了。找啥掉了呀？我们帮找找。丢啥了呀？丢人了吧？这哪找都。闭嘴！哎，干嘛呢？别闹事！别闹事！别闹事！落纸，落纸。来干嘛去？不找了，不要了，算了，落纸。同学。你的吧。谢谢啊。找到。说正事儿的，老师，起来，起来，站起来，还有躺着的。爱什么爱？该演出了，拿出点精气神来。哎呀，展言同学，来，站在前面。我们先听展言同学给大家清唱一遍啊。老师，我觉得如果这段能有现场伴奏的话，效果会更好。还怕显不着他？就他事儿多，他是怎么那么多话呀？人家展言同学这个建议非常好，但是咱们时间太紧了，很难找到合适的人选。我有个人选，盛淮南。这是想要伴奏吗？那盛淮南同学来上来给我们帮个忙。好吗？挖什么挖？刚才那动作做了吗？长亭外，五道边，右边，芳草碧连天，给我做一遍。长亭外，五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树走树，大人带的。
了，马上要演出了，你说不演了，有没有点组织性、纪律性啊？你们早上干嘛来着呀？我觉得领唱的角色应该公平竞争。你们觉得不公平吗？浩浩，如果你觉得你行，你上。上上上！加油！去吧，木子。时候，我们就毕业了，但我不想留下遗憾。没事吧？谢谢你啊，罗芷。其实你不必这样。你是觉得我蠢吧？但我不后悔。你不也喜欢盛淮南吗？洛芷，你什么都比我好，我真不知道你到底在怕什么。Thank you.
我和他最终会在同一个世界吗？校园里流传着他们的八卦，而我只有在自己的位置上努力向前。盛淮南和叶展言已经决定不参加高考，要一起出国了。终究他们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难怪整天神仙眷侣，已经不关心排名了。是人生路上的一座山丘，但是当它挡在你面前的时候，它就是世界的全部。
我是乐芝，这是一条没有退路的战斗，而我今天终于站到了这里。我宣誓，我宣誓，不为失败找借口，不为失败找借口，要为成功找方法，要为成功找方法。我不怕千万人阻挡，我不怕千万人阻挡，我只怕自己投降，我只怕自己投降。百天冲刺，高考必胜，百天冲刺，高考必胜。如果有一天轮到我来把秘密讲成故事，我的故事叫做暗恋，叫做遗憾，叫做见好就收，叫做不老的少年。瞬间简直神来之笔，同学，你是哪个系的？你有表演天赋，有没有兴趣加入我们电影社？我是认真的，你别走啊，同学。人家就是帮我准备末日晚会，我就感谢人家，交个朋友。你把我那么大个人当空气，你问问换谁，谁不生气啊？别能过就过，不能过就拉倒。我不跟你说。宝贝儿，我看了你本周运势，这上面说你最需要的技能是忍耐。我都能跟你当室友，我还有什么忍耐不了的？那你给我积个十呗。好。开始了。时间偷走的选择，总会在未来用他喜爱的方式还给你。盛淮南，过了这么久，我们还是见面了。哎，时间到。隔壁今天太过分了，每一个男人哭不能超过十分钟。同样，你绝不能让一个男人知道你有多在乎他，否则你就等于输在了起跑线上。那你也别一周七天每天都给他买早饭，替他占座，24小时随叫随到啊。我又想哭了。江百烈，你还哭？去哭。要是有一天你也谈恋爱了，你就会知道我为什么哭了。阿姨，还有面包饼吗？没了，被一个黑小伙去拿走了。确认，确认。
群，这儿。我就说怎么永远排不上。哦，你爱吃面包饼啊？我分你啊，反正我也吃不完。哦，对了，我叫张明瑞，经管的，主要身份是电影社社长。你好，我叫洛芷，法律系。哎，缘分啊，咱俩都选了法律学导论。你就是洛芷。啊。正华中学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们一个学校的，我叫盛淮南。啊，好像没什么印象，不好意思。你跟叶展元不是一个班的吗？当时给我们发过来的范文，总能看到你名字。所以你就背过来当草稿纸了吧？你怎么知道？哎，你俩怎么还叙上旧了？明明是我先跟他说话的。啊，所以你是叶展言的男朋友吧？分手了。我跟你说，他们俩呢，原本是一对在国外双宿双飞的璧人，如今却留他一个，用友情代替了爱情，跟我在一起了。这是为什么呢？这是因为祖国更需要你。比如我，正在为祖国的电影事业求索出路。中国电影如何扬眉吐气？靠科幻。在我的领导下，电影社将创作出一部前无古人的科幻片，展现出我国科技的进步、工业的精良，还有对人类的忧思。名字我都已经想好了，叫《末日之恋》，而且那个角色特别适合你。咱们这周末社团拍片，女一号洛芷。你笑什么呀？是男一号，说句话。你有空一起来玩。嗯。耶、yeah! ！你为什么要救我？我。不知道，咔，咔，咔咔咔咔，一进十六次，三、二、一，你可是亲眼看到狮子座流星雨，能不能加看到外星人的那种惊恐？来，导演，你这个选明显不够啊，专业，哎，走啊！那同学们，抓紧时间落座啊！今天我们一起来分析一个案例 ：A 公司将工程项目承包给 B 公司执行。张某在 B 公司作业时，为了过年加班费，连续工作52个小时后猝死。原告是张某的家属，除 B 公司外 ，A 公司是否也可作为被告，对张某的死亡承担连带责任？有请两位同学上来，分别担任原告的律师和被告的律师。那你去回答。这两个名字挺有意思的。橘生淮南则为橘，生于淮北则为枳。盛淮南到。洛芷。到，请两位同学到前面来。盛淮南，被告律师；洛芷，原告律师。原告家属是被告的雇佣员工，事故发生时，其劳动合同仍在有效期内。原告家属是在执行被告的派遣任务时发生不测的，所以除 B 公司外 ，A 公司理应承担连带责任。法官好。没错，原告家属确实是被告的员工，但是从 A 公司将工程承包给了 B 公司的那一刻起，一切的义务和责任也全部委托给了 B 公司。
虽然项目工程已经委托给了 B 公司，但是这并不代表对原告家属的责任也可以进行转移。工作超时也并不是 B 公司或者 A 公司强行要求的，所以这种连带责任它是不合理的。被告律师，在这次事故中，他不叫原告也不叫张某，他是一个有血有肉的人，你知不知道很有可能因为他的死，他身后的家庭也会被毁灭。他选择相信了你们，把汗水和时间奉献给了你们，可是你们又做了什么呢？你们在把他委托给 B 公司之前，到底有没有仔细审核过他们对工人的健康保护体制？如果一个人愿意为你多做事，到最后结果发生了意外，你们不但没有感恩的心，反倒视若无睹，你们的良心不会受到谴责吗？我同意原告律师的申诉。来了来了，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久等。先生，我走了。好。啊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明知故问。我刚好饿了，就进来吃点东西。有什么推荐的吗？你想吃什么，你那里挑就好了。知道你这么吃，我也拿不到一分提成的吧？吓到了，没事。不是你为什么老爱走我后面？啊？
洛枳，你还是别来这里打工了。为什么？你一天工作几个小时，可以赚多少钱？所以呢？你付出和回报不成正比啊。可是大多数人的常态就是这样。喂，我马上过来。两万块钱确实有点讹人了，300，真的不好意思。谢谢，对不起。你说的对，我总是用自己的生活去框定别人，说一些自以为是的话，伤了别人，自己还不知道。但是我看到你和百丽打工，赚钱自立，挺好的，我挺惭愧的。没事啊，你刚才的优越感也救了我们一命，所以扯平了。看过所有的童话吗？一部动画电影。高中的时候，我总喜欢一个人去天台。有一天，我在天台的墙上看到有人写了《岁月童话》里的一句台词，我很喜欢那个电影，所以我回复了他。然后我一直在找那个人，我还一度以为那个人就是叶展言。
看，今天下午零下9点的中山站，仍在室外的场地上散发辐射，并检查防偷安全状况。请各位老师互相提醒，如无特殊情况，切勿擅自外出。干嘛去啊？我出去有点事，马上回来。那你当心点啊。你不要了吗？啊，不要了。啊，谢谢。来晚了。那哪会不晚啊？穿上吧。最后真有世界末日，你最后的愿望是什么？鬼问题啊！说说吧。镜头给我。不要拍我！不要拍我！我想拿个奥斯卡影帝玩玩。可以在福布斯排行榜上能找到我名字那种。我能遇到一个爱我的人。我要当个瘦子。比我爱他多一点。是怎么吃都吃不胖的那种。我一直都不勇敢，我希望我可以
把所有不勇敢的事情都大胆说。过来，哎，过来嘛，过来过来。就想一个人坐着，静静的看你。开玩笑的，当然是我们所有人都要在一起。也是。这种不习惯的甜蜜竟然已经一个月了，我却没有勇气告诉他那些让他相见恨晚心有灵犀背后的心思。与其说是表白，不如说是招供。先生来了。你怎么来了？两个人至外合，只有一个人知道，不是巧合。三份豆腐，总共65，是不是老板娘？对。到了给我打电话。
怎么来了？怎么跟上来了？我是你男朋友，你应该叫我一起来的。真怕把你弄丢。郑淮南，我们会一直这样好下去，对吧？对。回来了哈，来，我来。今儿怎么了？这么高兴？快给你爸上线吧。姐，快快进来。文静，哎，我跟你说，傅爷，过了回来了。刚进门，你看行李还在这儿。好，那你们先聊。哎，你看，这是起诉书的附件，我们都在上面签字作证了。这恩情，我可怎么还呢？说这你就见外了啊，真替你高兴。这回是上峰要彻查他们家案子，咱们总算看到希望了。他爸走了这么多年，看来他还一直在守护我呢。哎呀，他说有这那天你还能陪着我。你放心，我肯定得陪你去。从哪弄的这个校服啊？找学弟借的。你的呢？我没有啊。那没有校服不让进啊。那你自己进去吧。我自己进去了。拜拜。洛枝同学，你怎么总爱走在我后面？从今天开始，换我跟着你。行。填空还有人做，古诗词填空属于什么题？属于送分题。还有人连送分题都不想要吗？刚刚迟到的同学啊，乱花渐欲迷人眼，后面一句是什么？下一句。沈淮南，你现在的状态就是乱花渐欲迷人眼，啊！参加完高考，把学到了都还给老师了是吧？哈！大学很闲吗？来高中体验一下生活。手指要放松。哇，是不是好美？那时候为什么经常来天台？在这里俯视下面，可以把人看得更清楚一些。你呢？为什么喜欢来这儿？我以为只要努力攀爬，
就可以明目张胆的一个人站在高处。我以为你是那种不会在乎其他人的眼色的人。不在乎也是需要资本的，就算是你也没有办法完全做到不在乎吧。你好像很久很久以前就很了解我的样子啊，是不是有偷偷观察我？啊，挺自恋呀你。谢谢你洛晨，因为你我开始变了。你是开始变了，你变傻了。前像一个大傻子。傻子啥？郑淮南，你答应我件事好不好？好啊。无论发生什么，你要记住，我是真心喜欢你。我知道，这一切迟早会发生，只是没想到会来得这么快。一周过去了，他没有回学校，也没有回复我，他失踪了。咱们
作弊啊？替考，替考。家里传到家里出事儿，他爸的事儿。传到家里出事儿。听说他求一个富二代吧？求一个富二代吧？那个人正好也是我们学校的，也是我们学校。人家帮忙的条件就是让他去替考。帮忙的条件就是答应自己答进去了吗？自己答进去了吗？可笑的是，关于他最后的消息，我都是从别人口中得知的。所有人都在落井下石，但我知道，最重的那块是我投下的。妈，你怎么来了？咱们娘俩的辛苦没白费，男的被抓进去了，女的背过气去送医院抢救了。你爸爸他肯定也看到了。这件事儿好不好？无论发生什么，你要记住，我是真心喜欢你的。那些年，我紧紧跟着他，以为只要赶上他，我们就有走下去的机会。不为失败找借口。从今天开始，换我跟着你。绝。可我终于跑到了前面，却把他弄丢了。洛枳，你来干什么？看他的笑话。你和你妈开心死了吧？你说什么？你的身份，还打算对他瞒多久？是你偷了我的日记本。记本去哪儿了？你把日记本还给我。和你相比，我对他的那些欺骗又算什么？就算我不能代替那部动画片在他心里的位置，你呢？那个高中时候自命清高的洛枳，就这样慢慢的接近他，毁了他？洛枳，我还要谢谢你。
是你的处心积虑，才让我有机会重新回到他身边。如果盛华南愿意，等他妈妈病情稳定了，我就会带他一起出国，把学上完。如果你什么也为他做不了的话，就请你不要再打扰他的生活。他说，曾经时间给了他惩罚，但现在他的惩罚终于结束了，轮到我。2012年12月21日是传说中的世界末日，而真正等待末日来临的只有我自己。都末日了还写什么日记，别写了，快走快走。不想吃。不行。我们重生啦！所有人都在迎接重生，而我也将和过去的自己告别。淮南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青春里，你的未来不能断送在这里，和叶然言走吧。女士，这是您的日记本，请收好。谢谢。面对的不是你的秘密，而是我也有秘密。这个给你。高中毕业时，叶展言坦白了一切，他把你的日记给了我，我最终没有出国。你日记的秘密成了我青春最大的难题。两个人坠入爱河，只有一个人知道，不是巧合。我忍不住打听你报了哪所大学，我不知道你是否还愿意接受我。哎，我们如此相似，又如此骄傲，这些秘密皆成心结，无法可解。沈叔叔。谁呀、啊？
我爸的事情就转换你了。他出去了。那他什么时候回来？家里出事后，我才发现自己的那些所谓的优秀，在这个时候一无是处。我什么都不会了，甚至连如何面对你都不会了。 还有谁对我们盛家不满？求我了，求我了！妈，不要对我儿子，不要对他们。其实我一直想跟你说对不起。 在我遇到病故之前，我可能完全无法想象，那些年你一个人是怎么熬过来的。到底有没有仔细审核过他们对工人的健康保护体制？我拒绝了叶展言的邀请，他一个人回了国外。谢谢你的日记，他一直给我力量。我这么晚才来，快点！是你的日记让我有了继续生活下去的勇气。 知道吗？其实我一直在你身边。因为这一次诉讼，我们选择的是风险代理，所以胜诉后我们将拿到原告获赔金额的30%。是很难接受。我爱的女孩长大了，然后我欠辈不上了。生日快乐，洛枳，生日快乐。 我拼尽全力，逆流而上，希望成为你日记里描述的那个王子的模样。如果有机会，我真的想再次站在你面前，说一声，你的盛淮南回来了。这是我的最后一页日记了。 也是我给自己的最后期限。我的创业还是失败，无法成为配得上你的盛淮南。举盛淮南，则为止；身与淮北，则为止。举何止，始终不同。我们俩也像这日记的封面。 是漂流在世间的两座孤岛。如果有机会再见，我一定会比现在的我勇敢一点。想找个借口问候，想问当初如果毫无保留，却不敢深究。 就请。
情人掌纹是否是否倔强的不说别走别走，年轻的爱人总不知天高地厚，把邂逅当拥有，直到心碎都失手失手，在承认离开时满身伤口，说过的天长地久写成了情歌一首。我要离开这里了，学会把所有遗憾说声感谢，放在这里，希望有一天你能看到我是真的喜欢你。伤心人只能半推半就，年轻的爱人总心丰富水难收，把懦弱当自由，我们早晚要成熟成熟，时间从不是记忆的对手，到老地方叙叙旧，我们谁都别难受，在眼泪落下之前我们好好聊聊天。哎，沈慧南，现在还在加班，你实在敢过去走一趟，你照顾好自己啊。你是谁？我不是人类。外星人？嗯。现在让我教你地球人是怎么吃饭的吧。可是浪漫真的就没有后来吗？笨蛋，浪漫真正的含义是你要好好活下去，你才可以每天都跟我在一起啊。我爱你。
今天，明天，下雨天，你喜欢哪个？喜欢你。现在什么都没有了。还好，我希望一切都还在。我的世界下一场雨，我却伴着你的世界，天轻轻吹一句，雨却不停，没有人再走进我心里。你的世界下过的雨，是否有等彩虹开在伞里，轻吹一句，雨中回头。把我的这个日记本放在美术馆，经过我同意吗？那我是想让全世界都知道我喜欢你。
这样的日记，一夜鼓足勇气，一夜哭着按下暂停。某一天喜欢天空安静，某一天希望暴雨不停，怪晚风太轻，吹不散一个人背影。我的世界下一场雨，我却伴着你的世界前进，青春一句雨却不停，没有人再走进我心里。你的世界下过的雨，是否有道彩虹开在伞里，青春一句雨中会停，这次我想在阳光下等你。我不后悔爱着你，用了整个青春，再不会日记写一个人，那个我没想过默默是愚蠢，还有伤痕是多少次错过，让我不敢天真。爱。